你敢相信吗？简简单单换了一个刹车油，仪表上亮故障灯，诊断铃里面报了一个刹车系统过于绵软，现在已经换了3个总泵都没有解决问题。这个总泵是集成 ABS 模块加电机助力一起的，一个要5000个 W。大家都知道，我们普通的车是靠真空来给刹车提供助力的，但是现在很多新款车上面带了一个电机，这个电机来提供助力。碰到这样的车，千万不要用普通的方法来更换刹车油，因为它需要用到节麻器来配合排空气，不然就会刹车非常软、报故障码等等。下面我就把完整的操作方法分享给大家，视频比较长，记不住的兄弟一定要点赞收藏起来。首先我们打开点火开关，进入到 ABS 系统里面的特殊功能。根据提示我们依次点击确定。这边有一个电机制动管路排气。这里有几个点大家一定要注意排气之前我们要确定电瓶电压在12伏以上，手刹拉起。档位要在 P 档，刹车油要足够。然后根据这个步骤我们依次去操作，它会告诉你每一步我们该去排哪一个轮子，怎么去排。按照步骤找一个兄弟配合你，依次把它搞定。排完轮子以后，我们要做一个制动器内部的一个循环系统会自动做6次循环，方便把空气彻底的排出。这个时候也要注意，不要到车上面去动刹车踏板跟档位。而且进入内部循环的时候，它内部的分频器会嗡嗡的响，这个泵也会嗡嗡的响，这都是正常现象。不要因为这个原因害怕而中断操作。当内部的液压循环循环6次以上，就完成这样的操作了就可以了。当然还有一种叫 iBoost 的，就不需要这样操作了，只需要换之前把电瓶的负极拆掉，然后就可以正常的操作。兄弟们，这个视频拍摄不易对你们以后修车有帮助的话，一定要给我点个免费的关注，谢谢。